不合适也可以磨合嘛。那要是磨合不了呢？磨合不了就将就呗，就像我将就你的美貌，你也将就我的任性。其实我感觉有很多时候我也觉得爱你真的很累很苦很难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想过放弃。我觉得我们特别不合适。是我长得太帅了吗？你要是帅，世界上就没有丑人了。哎，你说我长得这么难看，当初是怎么追到你的？还不是我眼瞎。那我想问一下，是哪位大夫医术这么高明，把你眼睛给治好了？我得感谢他。不是，我就是觉得我们最近老吵架。但是每次不都是你赢了？不合适也可以磨合嘛。那要是磨合不了呢？磨合不了就将就呗，就像我将就你的美貌，你也将就我的任性。其实我感觉有很多时候我也觉得爱你真的很累很苦很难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想过放弃。为什么不放弃？没有为什么。不行，你说。真的没有什么。哎呀，你说。因为啊，我想不到有什么比失去你更难过，更想不到有什么比跟你在一起更幸福。你怎么又说这事啊？之前我们不是都说好了吗？再说了，过年哪有回娘家过年的？回你家过年，我爸妈怎么办？那我爸妈怎么办？反正今年我就要回去。亲爱的，别闹了，我都跟我爸妈说好了，明年咱明年回你家，好不好？你别哄我了，行不行？去年就是这么跟我说的，今年过年我们各回各家。